同样是花9000块钱，你是选择日系空调还是选择我们国产高端品牌？今天我们去装海信大力神3匹柜机啊，那顾客为什么放弃日系而选择国产呢？我们一起看看海信大力神3匹柜机到底有什么魔力。这海信也要铺这个吗？没办法。哎呦我天哪，太专业了啊！3匹外机啊，净重39.5公斤，海信大力神空调，新国标1级能效，能效比5.10，海信的原配管啊，4米整。侧面啊，你看这机器多厚啊，相当的有料啊，马师傅。你装空调装这么多年，你觉得我们这个国产高端品牌跟这个日系有什么区别呢？现在的国产品牌怎么讲，性价比这一块还是比较不错的。功能上面呢？现在功能也是比较丰富，像什么现在还带这个新风换气的，就是咱们平常不开窗户，也能够呼吸到新鲜空气。而且海信是做国内首个变频的啊。对，国内首例变频空调。马师傅，这空调才上市的，你这2天装的多不多？多，一天平均的话5、6台这样子一天。我一天能装5、6台啊？对，那是爆款的。对，也是爆款，因为它毕竟是新款嘛。这空调我们上次拍过啊，它有新闪2.0人感技术啊，还有语音功能，哎，也就相当于就像小哥上次讲的，有眼睛、耳朵，这玩意儿嘴巴啥都有啊，就非常的智能的一款空调。这个新风管我看不出嘛，这个用户这样的话家里就不用重新开动了。对，基本上6.3口都能使用的。海信高端机啊，标志是不一样的啊，这是璀璨，这要不还是1分钱1分货。这内机净重都35公斤，一般空调就28、29。新机器这撕膜这手感是相当 OK。马师傅，这活危险啊！这活还好，还好，有台子。空调，插电开机。海信小区唤醒我。海信小区，你说。打开空调。已为您打开空调，当前为自动模式，25度。制热模式。已为您调到制热模式，32度。已调到32度。最大风速。已调到最大风速。这空调用遥控、手机还有语音都能开啊，但是用起来确实智能方便，还挺有特点的。制热是红色。这空调外机开了一会儿了啊，这噪音确实小啊。原来上面这个也是海信的，这用户就喜欢海信的这玩意儿。空调我们装好下来了啊，小哥总结了这个用户为什么选择这个海信高端品牌的原因啊。第一点，海信是国内首个做变频空调的，所以它的变频技术非常的成熟，而且比较领先。大家能看到，无论是从效果还是从外机的噪音，控制的都是相当的 OK。还有一点就是，你看这是新品哦，新品的话是一个安装师傅，你看他们一天能装5、6台，那就说明已经是卖的相当的 OK 了。还有一点是，很多人说，哎，那我这个价格我为什么不买日系呢？你愿意买你日系你就买日系，你愿意买国产你就买国产，其实这个因人而异。这玩意儿没有完全说100%，哎，我这个价格我就要买日系，这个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你喜欢才是最重要的。你看，还有就是这个空调，首先它是不是够智能啊？你看，手机能开，遥控器能开，语音也能开，而且它还能跟你对话，甚至还能跟你聊天。也就是说，海信你看内机的功能智能，外机的变频技术，静音效果好，哎，你说顾客为什么不选择呢？这就是人家选择的原因。行吧，这一期的视频也就到这里啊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